其实不管是刚刚我们以销售的观点来去看，例如说我们发现哦，其实是有逐年下滑的趋势，然后呢，我们要找出来哪一些的产品，还有哪一个业务的表现是不好的，然后在哪一个时段全部都调查完毕。但事实上哦，我们应该再来去看一下我们的这里面的栏位，我们是不是应该去看一看我们的客户表现呢？因为我相信哦，老板应该他会时时刻刻一直在想，我的潜在客户在哪里，我要去哪里开发客户，然后客户什么时候再跟我们重新做购买，或者是买了我们的产品之后，他会不会倒账？这都是老板很关心的事情，或者是我们来去找出哪些的一个客户哦，是属于高价值的客户，或者是可以再带给我们更多的获利的客户。好了，那所以我讲了那么多，我相信应该理解这么多个栏位，其实接下来各位应该要去分析客户。好了，那您觉得在这个地方做的第一张报表一定是什么？客户关系嘛，客户关系我们是不是从销货这件事来去看？好，第一个我们当就点什么？客户。好，所以我们用资料表好了，用资料表。资料表好像所有人都知道怎么画似的，因为所有的那个我看了一些资料，就是说介绍的影片好像就是不介绍资料表。好，我们来去看资料表。资料表，我们先勾选的是客户嘛，所以客户名称。好，客户好长哦，对不对？很多客户嘛。好，接下来呢，他跟我们公司的销售，好，这都没有问题。或者是说，我们再勾一个产品，就是他跟我们买了什么产品，建议把产品放到资料行，这样子来去看。哇，这样资料是不是很多？好，这样资料虽然很多，但是您看到什么？我觉得做出这样子的资料表应该没问题，就是一个是客户名称，然后另外资料行我们放的是产品，为什么不是放业务？您觉得老板关心的是什么？客户跟我们买了什么产品嘛，对不对？还是老板关心的是客户是跟我们哪一个业务接洽的？这样知道哦，那个重要性当然是客户买了什么产品。记住哦，客户买了什么产品？客户买了什么产品？我讲了三遍喽，所以等一下你要告诉我哦，客户买了什么产品哦？那你当要知道说，主力产品是什么？笔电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们是不是可以把客户排序一下？排序，好，排序真的没人教客户。客户这边是不是有一个点点点点他？没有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看，因为如果是我们用这一个的话，就在这个地方。那现在因为太多需要排序了，所以呢，我们先排这一个。好，点一下。再点一下。一个是从 A 到 Z，一个是从 Z 到 A。请问在这个地方，你觉得老板会依照客户名称排，还是依照总价排？你要呈现报表给老板看，你觉得应该要呈现由小排到大，还是由大排到小？由大排到小，为什么？大客户啊，先看。对呀，谁去管那个小客户？对吧？对吧？我们要先顾好大客户，对不对？这应该是很容易理解的。而且我会希望大客户变成我们高价值的客户，还是那个小客户
钓十年鱼，慢慢把它养大，变成大客户，也许有啦，啊，因为假设长远的计划，啊，但是我觉得我们只有三年，2008到2010，所以我们先没有办法去看到这个远观，所以我们当然是由大排到小，没有例外，绝对没有例外，老板可能。那个中秋节要准备给这个客户什么赛叉基因？哎，对不起，这个叉银行老板可能要准备两盒月饼给叉银行。那如果是最下面这边，他会老板可能是请业务人员打一通电话关怀一下这一个。差多媒体代表什么？你客户关系管理本来就应该管理，对不对？只是我们一定会用一个不同的层次别来管理。好，所以呢，在这个地方排序一定要会。然后接下来，你千万不能够从第一家银行开始一直报告给老板听，老板会把你扔出去。你只要报告什么前十家公司，好，所以我一直请你们看前十家公司，关于公司的主力产品，您看到什么？可以了解我的意思哦。我再说一次题目啊，因为这太重要，很多人还没有做主管，你知道现在有很多人都做报表，都是做那个资料表嘛。做完这个资料表各位都会，然后就直接印出去寄给老板看，好，寄给你们的主管看。可是哦，我真的遇过有很多主管，他脑海里面已经把它变成图了，他一定要变成图啊，不然他怎么比较怎么分析。所以我现在就是要问你，您看到这个资料表之后，因为太多客户了嘛，我们是不是看主要客户合理吧？大客户，好，没问题哦。再来，我们公司有六项产品，你先不要看多，了不起你看两项，最多三项，笔电、桌电，还有印表机，可以吗？你其他东西那都是干扰，先不看，然后请你好好看一看，你看到什么？好，会不会做到这边？一定要会做到这边哦。只是那个排序很重要，记得排序不是按照客户名称了，而是按照客户关系管理里面大客户排在最前面。好，请你们动手做一下资料表，而且资料的排序。